这位空服员则是在执勤的时间在客舱内睡到打呼。有一位搭乘中华航空班机的旅客从罗马飞回台湾，却发现有一位空少在椅子上呼呼大睡，时间还长达1个小时。于是他录影投诉，而华航方面也坦诚疏失，表示会惩处这位空服员。 飞机航程行进中，只见逃生门旁的空服椅上坐着一位空服员，低着头，似乎睡着了。就是这个画面让机上乘客很不满，因为空少已经在这里睡了1个小时，甚至睡到打呼。应该是上班时间嘛，对，这样子好像就有一点偷懒的感觉。的确是会比较不好，在外人观感看来，当然会不是那他们服务的标准模式，但是可是他真的今天比较累。这是华航24号从罗马飞回台湾的班机，乘客表示听到其他空服员交谈，说客舱经理在睡觉，不要吵他，让他看不下去。批评原来睡觉就有钱入袋。我们在轮休的时候的话，就是休息的组员，我们就会用帘子把它围起来。像比如说飞机是330的话，它是没有组员休息室的，那其实我们就会划分一个区域是不卖给外面的旅客，然后让组员轮番在那个地方坐着休息的。通常飞机航程超过6小时，空服员就有轮休时间；航程超过12小时，则有3到4小时可以休息，由座舱长来规划休息区，但不是所有机型都有组员休息区，因此正常来说会用布帘遮住，避免观感不佳。但这次毕竟是在执勤中睡着，的确违反工作规定，服务专业也可能因此扣分。记者卢一宏、蒋玉琪台北报道。